二战末期，德意志已然是落日余晖，苏军和盟军分别从东西两线深入德国本土，大量西线德军被迫后撤，但他们必须要渡过保卫本土的最后一层屏障莱茵河。今天为大家讲述的是经典战争老片《雷马根大桥》，根据二战末期雷马根大桥战役真实事件纪实的同名小说改编。1969年，米高梅公司根据小说改拍成电影，不过真正的雷马根大桥早已毁坏，只剩下桥对岸两边被改建成博物馆的桥头堡，因而本片最终选择在捷克境内取景。1945年3月，德军的残兵败将们损失惨重，要想撤回后方，雷马根大桥是他们的必经之路，他们必须乘坐火车通过此桥才能回到后方，而美军却大批挺进，已经解放了莱茵河西岸不少地区。他们计划攻下这座大桥来切断德军的后撤，但仍然还有大量顽固的德军与美军交火。这座桥一旦为美军所用，势必会成为美军通过德国心脏地带的平坦大道，要么摧毁它，要么死守它。如果摧毁它，那么还有75000多名德军第15军团的士兵无法后撤，因为其他能渡过莱茵河的桥均已被美军夺取了，这成了那70000多德军士兵最后一条生命线。元帅命令负责防御的将军尽快炸掉大桥，将军只得敷衍说自己会在最合适的时间段将大桥炸毁，而美军也在制定夺取这座大桥的作战计划，他们需要截住后撤的德军。巴恩斯少校主动请缨打头阵，长官告诉他们这附近有一个村落，周围到处都有散落的德军活动，他们必须先行侦查后再行动。于是巴恩斯派出强尼上尉和他的副官哈特曼中尉负责本次任务，但是哈特曼十分不满，巴恩斯总是想出风头揽功劳，就像狗抢骨头一样，到头来他们才是长官的工具人。而与此同时，在德军指挥部，年轻的少校保罗克鲁格被破格晋升为上校，克鲁格的父亲是另一位德国将军，前两天刚阵亡，俗话说将门虎子，因此将军把防守雷马根大桥的任务交给了他，并说所有的武装加起来一共有1600人左右。虽然元首下令尽快炸桥，但是将军部人被困的75000名德军成为美国人的俘虏，于是命令克鲁格尽可能接上撤走的士兵们，实在不行的时候就把大桥炸掉，还答应他如果遇到危险就派2个装甲营过去增援。美军在路上正走着，突然哈特曼停下了车，他发现前方道路一片平坦，看起来既没有敌军埋伏也没有地雷，觉得这有诈，可强尼不信邪，还骂他这样浪费时间，于是大摇大摆地开着车前进，结果就在半路上触碰到了地雷而死。哈特曼见状也无奈，于是决定兵分两路，大部队从小路进攻村子，自己则是开着那辆缴获的德军吉普车走大路。虽然开着德军的吉普车，还没进村子他们就挨了2次德军的铁拳，所幸的是德军的准头似乎不好，2发铁拳火箭弹都没有炸到他们。当美军大部队汇合以后，终于攻下了村子，这才发现村子里只有很少一部分德军的残兵败将在防守，显然没有什么招架之力。新的长官来了，他们收敛了强尼等人的遗体，又晋升哈特曼为上尉，接管强尼的小队，叫他们赶往下一个镇子。可是哈特曼漫不经心地抓起桌子上德军吃剩的鸡肉大啃起来，而门外的美军看见村子里的鸡，便现场玩起了老鹰捉小鸡，打算好好犒劳一下自己。哈特曼表示大家经过长时间行军都太累了，他们真的需要休息，但是长官依旧命令他们什么时候拿下大桥就立刻批准他们3天的假期享受。无奈之下，还没有休息多长时间，哈特曼他们又出发了。克鲁格在赶往雷马根大桥的途中，偶然经过了一个检查站，发现一个败退的军官被党卫军处决，党卫军的头头更是说死在战场上总比被枪决要强。这番惨景让他的司机不禁感叹，和我们的人屠杀自己人那一刻起，我就知道我们不可能胜利了。第二天拂晓，哈特曼和部下们赶到了预定的小镇，可是小镇十分安静，空无一人，街边甚至没有一面白旗，看起来德军和居民们都已经撤走了，但是士兵们都已经疲惫不堪，说什么都要留在这小镇休整一天再出发。于是哈特曼报告总部，为大家找到了镇子上一家最好的旅店里投宿，即使是最好的旅店也是凌乱不堪，破败的像一所监狱，不过好在有水源能洗澡。士兵们意外发现了旅馆里有一个女孩子，但是老兵安吉尔赶走了他们，这才知道她是个被德军拐来的法国女孩。哈特曼赶到后立刻把女孩转移回后方，就在大伙准备好好睡一觉的时候，命令又来了，上级要他们继续急行军到雷马根大桥去。士兵们怨声载道，却又不得违抗命令，只得出发了。克鲁格的奔驰穿过大桥上的难民们，终于到达了桥东岸的指挥部，见到了守卫大桥的司令官施密特上尉。现在克鲁格接管了这座桥，并传达了新的命令，尽可能拖延美军，让更多友军及时撤回内地。但想不到的是，施密特告诉他
他们实际上只有200多人可以用，因为那1400人不是调走了，就是都跑路了。而防守的工兵上尉表示，他们没有足够多的炸药，但已经铺设好了引爆的电缆，如果电缆失效，还可以点燃大桥中间的导火索来应急。随后，克鲁格亲自视察了这200多士兵们，并部署好防御计划。而山岗上的炮兵阵地可以居高临下轰击美军坦克，而且德军已经提前在桥的西岸设下了地雷。回去的时候，副官告诉他们怎么也联系不上将军，而且突然美军的战斗机就飞了过来，袭击了大桥。于是克鲁格命令所有人帮助难民们疏散，进隧道内躲避轰炸。而美军更是把桥东岸一侧的小镇给炸得寸草不生。注意，这是实景拍摄，因为剧组当年来到捷克斯洛伐克，刚好赶上取景的小镇拆迁改造，所以他们也算是为当地政府帮忙爆破拆除了，一举两得呀。美军飞走以后，克鲁格来到了西岸小镇那里。在美军到来之前，他也需要这里的人们帮忙拖住，于是他见到了开着酒店的当地议员。议员先生表示，这里实在没有人了，而且他也不想再打仗了，因为他的独子3年前就死于斯大林格勒。但是克鲁格没空管这些，当即在酒店里给前方人员打电话询问情况。哪知道前方的德军刚接到电话就被打死，美军接过电话挑衅了一句便立刻挂断了。随后美军攻下了教堂，他们来到顶楼，看着远处雷马根大桥上仍然还在熙熙攘攘撤退的人群们，他们知道拿下大桥指日可待。西岸小镇能防守的力量只有人民冲锋队的老人和孩子们以及一些伤兵，于是克鲁格命令赶紧从难民队伍里挑出一些壮丁一同作战。就在这时，炸药终于运到了，总算可以安装炸药了。士兵们还在赶忙安装炸药，可是美军已经杀到了他们的对象。 M24 霞飞坦克集体对着山头上的德军开炮，虽然炮兵阵地也在顽强抵抗，可终究还是不敌美国人密集的炮火，最终所有的炮都被摧毁，炮兵几乎损失殆尽。美军装甲车队杀进了西岸小镇，议员紧急命令员工们挂住白旗，然后都撤退到地下室里去。但是酒店的小服务生自己拿了把 MP40 上了楼，美军看到满城飘扬的白旗便放松了警惕，然后将投降的人民冲锋队员们都转移走。不料服务生就在楼上射死了一名美军，大家立刻冲进酒店，安吉尔从楼上打死了服务生。哈特曼找到议员他们以后非常生气，为什么诈降？议员辩解称自己早已不想为元首卖命了，他叫服务生也跟着进地下室，可是想不到服务生居然自己抵抗。看着这些可怜的德国人民也饱受战争之苦，于是哈特曼摘下他脖领子上的党徽，把它放进你的纪念品里吧。既然美军来了，克鲁格也知道必须炸桥了，刚准备炸的时候就发现对象又来了一辆自己人的火车，于是他立刻下令把火车接进来，同时撤离大桥。想不到的是，火车还没进隧道就被美军的坦克炮火炸得灰飞烟灭，克鲁格这才命令炸桥。想不到的是，桥头的炸药并没有炸毁坚固的大桥，反而只给地面炸出一个大弹坑。而撤回的途中，克鲁格更是受了轻伤，还掉了自己心爱的金烟盒。看着坦克都在轰击大桥，将军立刻命令停止轰击。原来将军不想毁掉桥，而是要保留它，这样就便于往后的美军攻进莱茵河东岸。哈特曼便和部下直接躲进弹坑里作为掩体，而德军也派人慌忙救回克鲁格。眼见德军的火力减弱，于是哈特曼率领大家立刻爬上大桥，并试图攻下它。克鲁格一回到对面，当即决定引爆炸药，想不到的是连按几次都无动于衷。原来刚才的战斗中几厘米厚的电缆断了，几厘米呀，看来只能冒险去桥中间点燃导火索了。于是两个工兵立刻沿着桥边跑了过去，终于打开了导火索，一枪引燃后跑回对象。美军发现导火索被点燃，也立刻慌忙撤退，但还是有的人没能及时撤到桥头。一阵冲天的火光过后，大桥只是被炸得受损，并没有被炸断。克鲁格十分惊讶，这才发现说好了要用军用级炸药，结果送来的都是普通的工业炸药，威力都不到一半。看来要想彻底毁掉大桥是不可能的了，他们只能死守这里了。所幸的是，哈特曼和大部分人都没被炸死，他们这才从桥上爬起来走回去。不过倒不说德军后方太坑，毕竟都快要战败，物资供应肯定也不行。很快美军又组织起来继续反攻，而德军没了炮，装甲营始终不来增援，唯有的重武器只有机枪而已，于是他们继续躲进弹坑里暂避。随后美军工兵们看着推土机过来，打算填平弹坑，好方便坦克部队通过。可是弹坑似乎怎么填也填不完，况且对岸德军的机枪仍然还在射击，但哈特曼说必须填上，明天一早坦克就要通过。美军注意到了桥下的那艘救泊船，便看出了端倪，那里一定是德国人黑枪的碉堡。于是哈特曼他们决定趁着夜色偷偷游到泊船那里并炸掉它。哈特曼向一组作为诱饵吸引泊船的注意力，另一组摸进泊船并扔进了手榴弹，炸死了这群德军们。正当他们进入泊船搜查的时候，一个未死的德国兵抓起 MP40 就对着美军扫射，除了哈特曼以外，其他人都被这个德军扫死。老兵安吉尔更是被打得落入河中，哈特曼十分悲愤，抄起卡宾枪怒砸了那个德国兵的尸体十几枪托才能解恨。隧道里克鲁格清点人数，
发现所有的德军加起来只有不到30人了。于是克鲁格仍旧坚持命令和责任，叫伤兵把枪都给没有枪的战友们，打算分成两组继续防守桥头。不料队伍里有两个士兵因为受不了接连的战争拔腿就跑，克鲁格大怒，冲上去就杀了他们俩。前几天他目睹了党卫军杀自己人还看不惯，可是今天他的所作所为与党卫军如出一辙，克鲁格心中十分愧疚又难以服众，于是他便请求施密特一定要坚持到最后一刻，自己则是回到后方亲自搬救兵，他也要看看为什么将军到现在都不给他派来那两个装甲营呢。回到后方，克鲁格发现司令部一片狼藉，进去以后刚找到将军，就发现将军已经被元首解职，正沮丧地坐在一旁等候发落。克鲁格便与党卫军军官大吵起来，表示再给他一些兵他就一定能防守住大桥，可是党卫军的人却说守不守得住已经不重要了，你现在已经被捕了。克鲁格想不到自己的结局竟是如此的荒诞。另一边，哈拉特曼他们终于坚持到了坦克到来，对面的德军也到了弹尽粮绝的那一刻了。坚守的最后一批德军终于缓缓打出了白旗，施密特正式宣布向哈特曼投降。于是哈特曼叫他的部下们都出来，可是出来的几乎没有德军士兵，只有大批的平民们。一个小邮差问施密特，老师发生了什么事？施密特只说没事，叫他回家。原来施密特本是当地学校的老师，而安吉尔并没有死，他穿着一身德军的制服，带着一大堆的战利品回来了，还缴获了克鲁格的金烟盒。哈特曼不禁喜极而泣，说道你一定能拿银星勋章的。第二天，克鲁格也即将被枪决，看到天上美军的飞机呼啸而过，他不禁问一旁的监斩官，我们的还是敌人的？监斩官回答，敌人的，长官。克鲁格点燃了烟，感慨道，谁才是敌人？他也像之前的那个军官和他杀了那两个士兵一样，惨死在自己人的枪口之下。电影最后，美军拿下了雷马根大桥，他们在桥头上刻了一张牌子，就用你的双脚踏过莱茵河吧，第九装甲师留字。而哈特曼掏出了克鲁格的金烟盒，取出里面精美的香烟抽了起来。施密特看烟盒很眼熟，不禁问道，请问这烟盒哪儿来的？哈特曼凝视烟盒片刻，于是淡然地说道，是一个朋友的。遗憾的是，美军拿下雷马根大桥后仅仅9天，虽然也对大桥进行了紧急修复，但这座备受摧残的桥还是坍塌进了莱茵河里。直到今天，德国政府也未将大桥重建。事实上，在战役之初，美军已经制定好了搭建浮桥的计划，但是他们也想不到自己真的拿下了大桥，而在这短短9天内就通过了大量的美军。另外，本片的花絮也值得一说。首先，本片是少有的如坦克大决战一样持同情德军观点的电影，剧组并没有抹黑德国军人，反而认为他们都是一群坚守着责任和精神的对手。另外，本片刚刚杀青之际，苏联就入侵了捷克斯洛伐克，剧组不得已逃回美国，直到1年后才正式上映。另外，本片中的每一个角色都有其现实的原型，哈特曼中尉的原型则是参加过雷马根大桥战役的德意中尉埃尔海因里希·迪尔曼。虽然他面对的是自己祖籍国的敌人，但他仍然坚守着一个美国军人的操守，立下了汗马功劳。1951年，迪尔曼在朝鲜战场上因癌症身亡，年仅29岁。这就是雷马根大桥的故事。好了，关注我，带你看更多经典电影。